考点是太监警分局为抢少年学生判马术停验奖，透过骑马停验同马匹亲密互动，同属 DIY 得到发通，了解马种文化同马术发展，参加学校尊重生命爱护动物，被促进抢少年界空间发通。學生嘅要專業嘅認識之途，欣賞馬背農行愛來體驗騎馬嘅。每三年都改通，參與嘅家長表示，安裝嘅假期，許多小朋友都提綠卡告訴佢嘅，故所特別帶成人嘅來參加發通。警分局每家業以防犯罪先頭，為成人嘅學道用嘅來保護自家。我觉得一开始会怕怕，但是后面这边的马都很乖，所以他们都不会乱动。我们想说利用这样的机会来参与这样子一个马术活动，让小孩子哦感受骑马的乐趣哦，那顺便在这边哈有接收到一些预防犯罪的宣导。太阳分局表示，今年暑期抢村镇安期间，拍马术体验营。大鹏真正去骑马的，这家同属做一条发通，来了解马场文化，韩国马术的发展，学校尊重生命，第二去做正统的休闲发通。正逢青少暑假期间，哈，为了防止青少年哦被不法分子哈吸收，哦，你了解潘立亚从活动哈，就增不是青少年就增加哦珍藏的诶活动。太阳分局表示，暑假期间希望大鹏一道来鼓励青少年多出去露背，快乐探索自家好做安度物嘅，来过一段充实嘅暑假，咪留下困难填补下嘅回忆。下架新闻罗文泰，桃园报道。